在西班牙面向地中海的国土，有一个名叫梅卡诺的岸外岛屿。岛屿的东南面有悬崖组成的海岸线，这海岸线的不远处拥有断层结构。自2015年开始，被当地钓鱼人发现有蓝鳍尾鱼群的出现，而轰动了当地和整个欧洲钓界。

这不是一般的钓场，而是充满挑战性的悬崖原石钓场。沿岸尽是数十米高的悬崖，根本找不到一片沙滩。站在悬崖上往下望，会叫人膝盖酸软，绝对是一个非常考验钓鱼人的胆色和体能的严酷钓场。 蓝鳍伟是鱼类中的顶尖高手，坐钓之前有很多方面都是必须事先进行研究的。钓鱼人先要考量坐钓的地点，这个地点必须是容易到达水边，有地方落脚抛头、溜鱼和上鱼，而且能把水面系尼尔抛到深处去的策略性位置。 在这地势非常险恶的钓场，钓鱼人在做钓的过程中都要非常小心谨慎。Sam b i t c h 便曾经从四米高的地方摔下来，造成右手臂严重骨折，头骨和整个右脸颊颅骨都出现了裂纹，结果在医院躺了十一天，做了两次手术。 大鱼不多，很多钓鱼人都会选用轻型钓具来抛投，以减轻疲劳并享受搏斗小蓝旗的乐趣。可是，往往大鱼就在这个时刻出现，结果就会发生轻杯或断线的情形。如果有心要钓一条大蓝旗，重型抛投钓具可说是唯一的选择。 ¡Guanta, guanta, guanta! ¡Aquí ¡Aguanta, aguanta, aguanta, aguanta! ¡Tengo muchos kilos de fuerza, tío! ¡Estoy haciendo mucha fuerza! ¡Va, va, va, va! ¡Aguanta ahí, aguanta ahí! Calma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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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calma. Pagaremos, pagaremos, pagaremos. Yo me tiraré. ¡Ando, ando! ando ¡Dios! ¡Dios! thank you 一番苦斗，Sam Boss 终于在2017年钓上了梦寐以求的大蓝鳍，完成了心愿。世界上能够钓到蓝鳍尾的岸基钓场并不多，更何况是这种危机四伏的钓场。除了技术和体力，更重要的是临危不乱的定力和团队精神，才能完成不可能的任务，获得人人羡慕的超级邮票。